旅居花莲多年的美国传教士威乐义和何丽安夫妇与志工筹组的得胜者棒球联盟即日起到4月27号每个星期六在花莲市美伦大本公园棒球场要举行第三届2024得胜者棒球联盟比赛，为期8周赛事，期盼可以带领身心障碍还有特殊教育儿童及家庭能够克服挑战，走出户外，一起开心享受打棒球的乐趣。由旅居花莲超过10年的美国传教士威乐义与何丽安夫妇与志工筹组的得胜者棒球联盟，为全台第一个举办让身障或有特殊需求的儿童或成人集聚棒球场打球的团体。2024得胜者棒球联盟比赛今年迈入第三届，在20日周六艳阳高照开球下，为为期8周每个周六的比赛正式揭幕，包含县长徐正伟、新议员杨华美等贵宾都出席给予支持。我想这个活动非常非常的棒，让我们的孩子跟所有人一样都可以享受运动，都可以丰盛他的人生，以及让我们的孩子结交到更多的朋友，让他的视野更宽广，让他能够成为人生的得胜者，对不对？对。最后我要谢谢我们的邻队，我们有几个妈妈爸爸们，我们就是妈妈爸爸，我们不是特别人，可是我们几个人这一年安排这个活动，所以我们的领队，你知道你是谁，我要谢谢你们。好，我只有最后一个要说 play ball。 我今年的球赛就变成是由德胜爱吉尔协会来支持爱吉尔棒球队、德胜球队这样一件事情，因为爱吉尔协会它可以做得更多，但是我们从球赛开始，我们希望除了这一季的球赛，我们每年都可以增加那个办活动的次数，因为我们的目标不变，我们希望更多的孩子走出来，我们希望更多的家庭受到鼓舞。我们有的家庭是爸爸妈妈在带孩子，有的是阿公阿嬷在带，他们过往都认为说好辛苦，蜡烛两头烧，我们要告诉他不是这样，不是很辛苦，我们有阳光的一面，我们一样可以跨越过经济的困难，跨越过环境的困难，跨越过政府法令的困难，我们直接达到最高级的目的，就是快乐、爱心，我们是可以办得到的。我们今年有47个家庭，47个小朋友参与，那所以代表小朋友家庭至少有47个。那事实上，我们今年扩大的，我们邀约示范性的，让黎明教养院有几个院童来参加，因为我们希望说扩大服务的范围。真正我们的目的，我们希望明年机构来的孩子是由他的家长带来的，因为我们希望家长也跟着成长。赛事自20日起至4月27日的每个周六，于花莲市美伦大本公园棒球场开打。威乐义和何丽安夫妇表示，能够克服挑战就是得胜者。47个家庭带着身障孩子轮流上场打击，今年还有黎明教养院一起参与，由家长或志工陪同孩子一起跑垒，只求过程享乐，不求结果胜败。期盼透过活动，让地方政府及更多人重视身障朋友的运动休闲权，同时也让照顾者能有喘息交流的空间和机会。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